给小远选的这条可以一条过冬的加绒裤真的特别好穿，可以这么说哈，这条裤子可以适配它衣柜里面99.9%的上衣、棉服、羽绒服、卫衣、大衣，你搭配它都是可以的，特别百搭。我们本身冬天的衣服成本就比较高，所以咱们买一条裤子就是一条裤子，百搭真的很重要。这条裤子你买回去肯定不会闲置的。它这条裤子版型特别好，从外面看是不是挺秀气的？我不告诉你的话，肯定都不知道它是加绒裤。但是它这个里面是高达520克的一体绒啊！这个裤子宝宝穿上以后就立马暖和了，就跟一个小暖炉一样。在合肥这样的冬天的天气，一条就可以过冬的。北方的宝宝，你在里面给他穿一条保暖裤，外面穿上这个也是很抗冷的。它的这个品质真的不输外面200-300的那种加绒裤。外面它是这种肤感特别的细腻，很柔软，棉质感满满，手感真的特别舒服。里面它是这种大朵的一体绒，很密实，而且无论你怎么拽，它都不会掉毛的。它还做了抗静电纤维，冬天穿脱不会噼里啪啦的。裤脚它做的是一个收口的，宝宝蹦跑跳，包括雨雪天，还是穿收口的会更利索一些。这个款式不挑男女宝都可以穿的而且是大品牌的衣服，你拿到手就能知道它的这个质感。母婴 A 类的，没有甲醛，没有荧光剂，一点点异味都没有的。这条裤子买回去真的跟宝宝衣柜里面的上衣适配度真的是拉满的，2位数到手的价格真的很划算。